Hello， 大家好，我是 Niki， 现在是早上时间的11:15左右。这一次要去大阪看妈妈，顺便拍一下就是大阪的一些好玩的然后好吃的东西给大家。那因为前3天算是要去看演唱会，都会有一个朋友就是因为跟我一样喜欢同一个团体，就会有人跟我作伴。但是后面呢4天的时间就是都是我一个人的独旅。在疫情过后，也很久没有去大阪了，我已经去过金阪4次了。然后全部都是跟团，金融业的小公司的奖励旅游去的。比较近期的话，是我带我爸妈去，然后因为我爸妈也是跟团，没有自己走过自由行的大阪，所以我自己还蛮期待的。不知道这次会遇到什么样的事情，我就会用影片把这些东西呢都记录下来给大家。如果你们也是近期可能要去大阪玩的话，就可以跟着我一起这一次的旅程。我原本还带了就是面包，我本来想说我今天早上可以吃面包，结果没想到，我妈妈就是真的一大早10点半提前煮中餐，然后叫我吃完之后再就是去机场。妈妈的爱心中餐怎么能不吃呢？所以就立刻现在来去吃中餐。走，中餐，这个是冰糖排骨，酸呐，这个是罗曼。好的，吃饭。等一下要去 Uber， 然后我现在已经准备好了，其实我穿蛮厚的，不知道大阪那边是怎么样，因为那边大概8到10度左右吧，因为这几天刚好降温。雨太大了吧？好，到机场来给大家看好了。OK， 加我的行李。好的，我现在到桃园机场的地方呀。我是不是应该要把广角镜放上去呢？等一下哦，我来看一下。一个人出国，你看如果这么写实的话，就是手忙脚乱，因为全部的东西都得一个人拿，包包得要塞很多东西。看看我的包包这么小，然后这是我的行李，这次是带29寸的行李箱。好的，我先来看一下我的登机的号码。国航的那个有点可爱，不觉得吗？我是要坐3点到大阪的12号。OK， 好。我刚刚就是坐 Uber 到国光号之后，错过了一班国光号，在那个国光号启动的那一刻，我跳下车的。我跟他挥手，但是他也没有办法等我。这是我第一次坐联航，所以有点担心联航要很早就要到机场check in。后来又改叫一台 Uber， 花了1000多块，平安的抵达，然后快速的抵达最好。应该是直接挂行李就好了，所以我现在就是手忙脚乱。先找一下我的登机证。行李开放，红。OK， 我觉得我第一次的联航目前体验也还 OK 耶，因为人员也都很好。我也有问了一下，从大阪回程的时候大概要多久就是抵达机场，我就觉得还蛮好的。我等一下2点还有一个线上会议，我们也不是说都可以不用工作的好吗？对，没错。See you Taiwan。过完海关了，然后我要往 A6 的登机门。我正前方有一个盛装打扮的男生，看很酷吧？这个盛装打扮太厉害了。上贵宾室之前，我先买一瓶这个，噔噔。然后我们要到休息区。OK， 来到了我的秘密基地，现在应该估计很多人，因为现在这个时间点，也还好沙发区都有人了，所以就坐在这里好了。
这里有非常多元的插座，所以笔电也不用担心，就可以稍作休息。我差不多还有1个多小时的时间，所以可以在这里办个工、开个会。看一下他写的，2点45分抵达那个登机口。那我看能不能半小时结束会议，因为我表定的时间应该是2点45分结束会议。我这个挖包，它不是只有挖，它后面还有这个充电线，然后还有插座，任何一个地方都不能错过，是绝对要好好的收纳的。因为我要上飞机，我就不想要就是你知道，不想要涂口红了，因为待会上飞机我的习惯就是会戴口罩。짠，然后这是我的电脑包，它电脑包其实就是这样薄薄的一层，但是我看中的是它这边可以直接这样子反折起来，它就是一个平台，然后把我的笔电打开。怎么样？就是来到这个秘密基地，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短影片，都有详细的跟大家说一下。因为要线上会议，所以必须会把我的机台上。Hello， 我的那个声音听得到吗？不会，因为我现在很好笑，我现在在那个就是那叫什么休息室，然后就是先跟你们通话这样。现在呢，我已经开会完了，要前往登机口 ，Let's go。这边是我最喜欢的地方。大阪 ，Let's go！ 到了 A6， 大阪关机 ，Let's go，Let's go！ 塞车中。Under or next to your seat. To use it, flip it over your head like this. Clip on the waistband and pull it tight.我因为真的很饿，所以我就点了他们的餐点。我觉得很厉害的是他们的柚子气泡饮，它里面居然有真正的柚子干，好可爱哦！它剩下的气泡水也给我了，好谢谢。然后呢，我点的主餐是这个椰浆饭，非常有名的马来西亚的特色餐点。另外的部分是他们的那个花生米。好的，我要来开始吃了。因为我这样算一下，我大概要到晚上8、9点才可以吃东西。我决定先吃再说。它的饭好多，Oh my god！ 这个椰奶的味道很重，椰香的味道很重。然后先喝，它的是纸吸管吗？刚不是，它是塑胶吸管。气泡水，先试试看他们的这个水煮蛋，他们的饭有没有味道啊？有啊。小鱼干那些都丢进去。啊，不过这个很咸，好咸。然后它底层有酱哦，它底层有一点酱，所以它整体光吃饭就有味道了。坦白说，就是整个盒子有点略咸，这个有点像我们台湾的油肠松。OK， 收拾干净。突然觉得外面很漂亮。
タバコ、電子タバコをされた場合は1年以下の実刑。现在是中间车站，然后我们要到入境检查的地方。我出来地铁了，然后我正式的踏到了大阪的陆地，超级不冷的。这是在跟我开玩笑吗？这真的，那个温度都假的那温度写说可能什么12度。我现在比预定的时间晚蛮多的，大概是我差不多9点半抵达，我朋友已经先确认了。然后我等一下就给大家看一下。开箱一下，就是这一次住的饭店。这一栋就是这一次住的，是我们这一次住的饭店。OK。짠，好的，所以我们决定来吃这个通卡子。我明天好像会吃很多鸡，所以我不要吃鸡好了。我再试一次我的Suica卡到底能不能用？可以耶，太棒了！耶！这个是在我们住宿附近的，然后我点的是这个味噌的猪排，然后跟味噌汤。然后是点饭是小的，然后再加一个可乐，然后这边有很多酱，这是免费可用的，有玄米茶热的跟冰的，然后跟温水。噔噔，给大家看一下我的餐点，我的晚餐，噔噔，味噌汤，味噌汤，猪排，味噌酱猪排，这个是小的分量，饭是小的分量，但我觉得够吃。这么晚的情况下，这样吃很罪恶。你看它是冰杯耶，我觉得日本就是这一点做得很好嘛。台湾的简餐店啊，就算你点可乐，它可能就是送这样子，然后它也不会有冰杯。我觉得去韩国呢，最麻烦的事情，他们都是百事可乐。观光客比较多一点的地方，他就会跟我说，我们是百事可乐，你会介意吗？就他就会先问一下。好，这边比较特别一点的话呢，它是电子锁，然后就直接打开。因为我刚刚已经有进来过了，在大阪市区来说也算大，大家目测就可以看到我这29寸行李箱其实是可以放置的，搬到那个窗户那边应该就可以全开。可如果要在这边的话，半开是没有问题的。这里是一个全身镜，今天的 OOTD， 一个 Nike 的上衣，再加一件灰色的伞靴，然后这边是一个鞋吧，行李架，房间是长这样，它就是一个双人床的配置，是不是蛮大的？就是该有的走道都还有保留着，包含2个床之间都还有一个小的桌子，然后跟一个走道。
这边就是可以坐着休息的区块。如果说你是有洁癖、没有洗澡不能上床的人的话呢，这边就会是你很好的栖息地。因为像我们这次前2天其实都要看那个演唱会，所以这是我朋友他的战利品。大家可以看得出来他是推哪一个角了吧？南一君很有和平。那备品的话呢，是有很简单的2个摄影杯、一般的水杯，还有2包煎茶粉。它的水壶长得很可爱耶，好可爱哦！这会让人家想用耶，不是那种你知道医院的那种塑胶热水壶。然后它就是有附赠2瓶水，很小的电话，一个小茶水间，还有2个的收纳格。然后这里的抽屉还蛮深的。它这边有一个小的露台，不过它这边有锁起来，没有办法出去外面的，就是非常用的状态。这边有一个标配的空气净化机、电视、开放式的挂衣的架子，就是一个小衣柜。它这边可以放鞋子，一般都是设计在一进门的旁边，可是它就把它放在这个房间里面最角落，我是觉得也很奇怪。然后在这里就是2张床，它这个是单人加大哦，然后还有送这个浴袍。床头的柜子旁边的话，下面有一个保险柜。2张床的中间还有设置灯的开关，然后2个 USB 的充电线，还有一个插头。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这个是我朋友已经使用过痕迹，然后这个是因为我才刚到，然后我就立刻去吃晚餐，然后再回来，所以我这边是完全没有躺过的。好，那你们一定会想说，那我朋友在哪里呢？他现在是在厕所里面，因为他现在要躲起来，不想让大家看到。好，所以我要进去拍厕所给大家看。好了，你可以出来躲在房间了。它的厕所间呢是那种缓冲的这种门，对。然后一进来的话是马桶，然后它是干湿分离的换洗的地方。它的备品的话就是很一般的，该有的备品都有，小的垃圾桶、毛巾、吹风机。它这一间的话呢，是真的很西洋式的设计，所以它并没有做浴缸，它就是一般的沐浴。不知道为什么做一个镜子在这里，要像那个 Playboy 一样，一边洗澡一边练舞。然后就是一样是洗浴的3件组，洗澡的、洗头、润发的，该有的都有。那第一间在大阪的住宿呢开箱完毕，因为现在日本时间已经11点半了，所以我们可能跟我朋友研讨一下明天我们的行程要怎么安排。然后明天要去看妈妈的颁奖典礼，所以其实是本次整个旅行当中很大的一个重点，大概占80%吧。对，然后我们就先准备一下，我等一下就洗洗睡了。